那玩这款游戏《影子战争》放置 RPG， 影子的放置挂机哦，成本太低了吧？用影子做哎，好秀、哦！遇到敌人了，看起来就很阳春啊。一四二，攻击力拉到二十，现在是击杀五名怪物。哇，不愧是快过年了，这种神作也会出现了。这种无氪玩一玩就好了，这个算是卸载新手游。拿到二十，有技能吗？干，他这个也是一样哦，就是你要一直抽，他几率才会变高啊。啊，然后他这种装备格代表说他武器是不会显示出来的，太阳村啦。然后在。你不想要把人物做出来，你好歹把心思做在武器上嘛。暴击狙击，拉攻击吧。攻速，拿到五级，普通一之四。哎、欸。可以开两变速啊！哎呦，有有，这种顺畅，这种流畅，这是什么？退出吧。这种丝滑，各位喜欢没 ？SS 啊，购买就可以获得这个狼爪啦，这是造型吗？来啊，蓝装，这样子可以推比较快吧？击杀五名怪物，我能打到一只七了。暴击力，这样 OK 吧，这个是按到十好了，攻击再往上拉，拉到60，生命也拉到60，我可以拉到20嘛，好，没了，没金币了，总算被我用光了，可以召唤技能啊，只能用一个啊、哦。看一下技能好了，哦，雷电呢？有了技能的加持，整个颜色丰富起来了。第七天，雇佣兵，这个还没有手厨的好看呢。啊，第一次免费，我现在是 VIP 点了。这是月卡吧，28天310啊、哦。哎、欸，你有看到艺术广告吗？我建议你真的要玩，要仔细考虑清楚哦。有是，哎、欸，他是靠艺术广告来赚钱的啊。30天380，14天310，10天160。3天93，跟你讲，10天跟3天比较起来啊，3天比较划算了，因为你能撑得了3天啊，
你就会撑得了10天了，不然你大概2-3天内就可以卸载掉了。然后呢，还有一个移除广告，所有广告永远的永久卡940，你买了这个以后就被盘了哦，940。你去广告啊，你要去在一个比较好的放置养成游戏吧。这个游戏一年出100-200款呢，你要挑一款好的。你说1000块那就氪下去啊，但问题是，你要找一个品质好的再氪吧，不要乱氪哦，好不好？别乱氪一通啊。上阵。这是要干嘛？召唤宠物啊！耶，召唤畜生了！耶，你看每一次都这样，第一次都白的，第二次是绿色，第三次才会是蓝色。全部强化，找个老鹰畜生吧。哦，可以派2只诶，那就猫头鹰啦、啊。你有看到宠物上阵了？哦，渐渐变好玩的样子了哦。有宠物畜生的加持，有技能效果的释放。这个技能好烂哦！看一下，哇，我已经没有钱可以去搞了。召唤仙女攻击敌人呢，看一下吧。虽然它是白色的，但我想看一下仙女在哪里。啊，这白色的也是一样啊，看不出来技能效果什么啊。算了啦，钻石也花光了。这什么？战令？SS 维洛拉，310。这个到底是什么啊？伙伴吗？还是我的造型？等我嘛，唔知呀。来啊，这是地下城啊，是不重要的啊。其实我是觉得整体就是一般般吧。好啦，那么本次影片就到这里吧，大家拜拜。